不是说飞度开不坏吗？我刚买的时候只开了1-2个月啊，只有1个多月的时候，我就发现了这方向盘出现了一个问题。你们仔细听一下，靠近一点啊。像那种橡皮筋拉扯的声音，像塑料摩擦的声音。去首保的时候呢，我跟 4S 店反映了这个问题，他们给我这个气囊拆下来，方向盘拆掉，然后不知道是倒腾了个什么东西啊，然后就没有这个异响了。然后我拿来开了2个月之后呢，在前几个月我又发现有这个声音了，我一直没去保养嘛，也一直没去维修。但是它不影响开，但这个声音听着就是难受。每次打方向它都有这种橡皮筋啊拉扯啊，或者这种塑料摩擦的声音，听起来就很难受。因为全车没有一个地方有问题的，就是每次打方向的时候就有这个问题，你就感觉有这一点非常的不完美，非常的膈应啊，就是不舒服。就是这个声音。哎，不是说开不坏嘛？虽然这不是什么大问题，但是吧，你听着就很难受，知道吧？就很忍受不了。就这个声音，哎，你说我自己能拆吗？我也能拆，这个气囊我也能拆下来。我拆下来了，但里面有一颗大螺丝，需要那个6边形的内置的专用扳手，我就是没那个工具。哎，你说去 4S 店嘛，为了这个问题又不值。本来就到了该保养的时候了，已经16000多公里了，本来15000公里就该保养了，一直手里面不宽裕。哎，本来想着去保养的时候嘛，就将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，但是一直也没这个条件，就是难受。哎。